这个我是改木结果，这是个生肉期了。这是以前就是做饭用的，我们这里叫锅帽。啊，做饭。啊，比如说是蒸馒头、蒸馍，然后把它盖上。盖住。哎，上面把这眼儿一盖。啊，这个眼儿是一盖。哎，把这刨起的，这是把这开了一个孔。这是两个提手。对对对对。往锅上一盖。对对。这是糙瘪的。对，糙瘪的。啊，这比锅盖好。 对，它比锅盖好，锅盖它有褐色，像咱们那种垒直的，它怎么不会有？啊，它的这个气都在。随着都刨了，随着翻稀就刨了。啊，那个饭上就是馒头上没有水了。对对对，没有蒸汽了。对，蒸馒头用的。嗯，这是什么时代用的这个？它这个吧，大概就是以前就是这个。 夏分年纪都在用这个啊，清朝时候用的，对，现在没人用了。现在都用的是垒直的那种锅盖。啊，现在没人用了。对，没人用了。这也有了年代了。啊，不少年代了，现在对这个很稀少了。啊，都是现在年轻人要扔的东西。啊，现在要扔了。对。啊，我说么结果这个东西。还有这个东西。啊，对，这是个康熙。不是康熙，这个一个人躺不下呀。啊。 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做饭用的，也是做饭用的。对，以前咱们每年就是年底的时候都要蒸年糕，蒸一大锅年糕，亲朋好友都来一起吃年糕。啊，这个东西因为咱们就是那个锅吧，它放不下，所以把它取起来。啊，相当于个冻味的。对对，把它取起来，然后呢蒸一大锅。啊，这个锅就这锅也大着了，这围好几圈。 围一圈，然后它就是起了，以它都是大铁锅，啊，然后把它就是这么圆圈，然后围起来，它就是能放多放，蒸一大锅年糕可以多蒸。年糕就是锅滤起来以后都要把这个烙平，这个面。它这个就是取起来，好像就是起的就是多放东西的啊，作用。相当于个冻味的。对对对，就是那个作用。啊，这就啊，这个作用。嗯，做糕用，然后你看这个。 哦，这个蟹子啊，这个蟹子像我爷爷、我姥爷他们都吃这个蟹子。这蟹结实哦，前面是皮的。啊，这个蟹子非常结实，因为这个这顶着跟那个铁渣一样。它顶这个钉子，它就要上色，就是割菜花。上色。哎，割条子，因为它这皮是防化的作用。啊，起防化的。哎，然后这都是。啊，这个蟹这个嫩嫩可以啊。嫩嫩，它这就是起着防化的作用。这也是拿手工拿的钉儿。对，这就是麻麻拿的切成钉儿。啊，麻麻的切成钉儿，哎呀，这可结实的。这个因为老爷们他要养家糊口，经常上色，所以弄这么一双鞋子。这穿上肯定结实。